嗨，AutoCon user， 你们好。OK， 我们是 Site Giant， 今天我们这个系统，三间系统都可以连接跟 AutoCon 啦。So 是好消息来。So 你们 AutoCon user， 你们都有用这 AutoCon 现在 ，and then 有可能也是有用这 AutoCon Boss 啦。Maybe Redia 也是做好了咯。但是如果你们今天还没有自己的网站的话，你们都可以用我们这个 Site Giant 系统里面来做自己的 Web 啦。或者是你有在 WooCommerce 或是 Shopify 有自己网站了，那你想要把所有的 order 订单全部 link 去 AutoCon 是 OK 的，可以经过我们这个系统来连接一起啦。连接嘛，有可能你们已经有在 Shopee 卖这，那要把 Shopee 的 order link 去 AutoCon 是 OK 的，没有问题的哈。or maybe 你在 Shopee 卖了 ，and then Lazada、TikTok 还没有开始这样的话你可以用我们系统把 product 来 copy 来 copy 去啦，就是做到整个平台都有你的 product 全部咯，可以 make use of 我们的这个 Site Giant 的 marketplace 啦，这样买你的 order 全部，后来可以在 marketplace link 过来 Site Giant， 你要把它推去 AutoCon 变成 sales invoice， 那它的产品的数量会跟住扣啦，Then OK， 这个 AutoCon 的信啦，就是一定要买咯 ，in order to make 它的整个 order 能 link 进去 AutoCon。OK， 那如果你需要到 membership app， 我们也是有。那如果今天你的 warehouse 蛮大一下，5000 square feet 以上，很 messy， 很乱七八糟，员工不懂东西放那里哈，这样的话你可以用我们这个 Site Giant WMS Spoon。OK， 我们也是有 warehouse management 的系统。OK， 刚才有讲到就是。可以用我们这个 Site Giant 的系统来做自己的网站啦，如果你没有网站的话可以用我们系统来做的 OK， so 做网站就是打 branding 给人家懂啦，你们有卖的东西是什么，比较容易给顾客跟你买东西咯，而且是自己网站是没有抽 commission 的在别的 channel 卖有可能 commission 会比较高咯。So 如果你是已经有自己网站也是 OK 没有问题可以在我们系统这边 link 它所有 order 去 AutoCon 啦。OK， so 刚才有讲到了啦，就是希望就是 seller 可以卖去更多的地方不是单单一个 Shopee 罢了，今天用了我们系统的话会容易把所有产品再 duplicate 去别的平台啦。OK， 就这样是要跟他们开户口先。So 如果你今天 Shopee、Lazada、TikTok 全部连接在我们系统的话啦好像看来这边如果有连接的话好处是说你的 order 全部会 link 进来，然后呢可以 link 去 AutoCon， 然后还是你要改价钱产品的价钱产品的资料你都不需要去到每个地方了全部在我们这边里面做咯。然后你卖出去一个东西在 Shopee 它扣一， Lazada、TikTok 也是跟着扣一，当这个 order link 去AutoCon 的时候也是跟着扣一啦，然后你补货在 AutoCon 你加5，这边也是跟着加的 OK。连你的 Every Bill、Shopee、Lazada、TikTok 啦，全部每天要 print Every Bill， 可以在我们系统 print， 不用去到每个平台 print 哦。这样嘛，这边也是有一个小小的 warehouse 的功能 for 你们 to 做 sorting， 你要 sort by zone A、zone B 来 print 这个 Every Bill， 所以你的员工也不用走来走去。OK， 所以我们也是有 scanning 的功能，让你们的员工来 scan 看确认是对的产品还包啊，有这样功能。OK， to make sure 对的话还包啦，然后就是可以 cross check。当那个 GND 要拿货的时候你可以 scan 一下来确认讲 order 是没有 cancel 不，它是这个巴士 for GND 的还给他们啦，那你是有记录今天到底有多少个巴士寄出去那你有在很多地方卖的时候都是要做 chatting 嘛，所以这个 chat 全部都是在我们系统来做 chat 了，不用去到每个地方来做 chat 有个地方来做全部 chatting 咯，最后就是把所有的 order link 去 AutoCon。 OK，So 很简单啦，另去 order 有另去 AutoCon 的时候，这边卖一全部跟着扣一到完嘛，全部平台 ，then AutoCon 也是扣一哦。补货的时候加五 ，Site Giant 全部平台这边也是跟着加五啦。So 这样是很好的 streamline for 你们。So 也是有 OMO， 需要到 membership app， 我们也是有。And then 就是 warehouse management system， 问题你的 warehouse 很 messy。东西你也不懂东西到底在哪里，今天多少个货出了，哪个员工真的是很努力做工要查出来所以这个你都需要到一个 warehouse management system， 都是把所有你的 warehouse systematic 起来啦，都是 digitalize 哦。 OK， 我们也是有这个 warehouse 的功能啦，所以我们也是有做超过100多千的 warehouse 的
square feet 的 warehouse 啊，百多千 square feet 的 warehouse 也是解决得到，帮他 implement WMS 哦，给他整个 operation smooth 啦，就是看电话拿货、包货，全部都有 record。哦，老板要懂东西在那里，然后要懂到底哪个员工真的是很努力，连新的员工过来也是很容易 train， 他们一下子都认得东西在那里，全部会跑那个 QR code。OK， 需要到这样东西，我们也是有咯。OK， 我们可以跟AutoCount 连接 ，Offline，AutoCount Boss 也是连接，还有其他啦 ，Shipping 啊 ，Payment Gateway 啊等等咯哈。所以这个是我们的 team，OK， 筛选的 team。And then 我们也是有很多大公司用这门系统不呢，HashBaby、Panasonic 啊、Singhing 啊、Habib 啊，哦，都是很多了。然后其他的比较大的 traders 卖东西在 Shopee Lazada 的，哦，卖杂杂东西也是这样用着。So alright 有什么 questions feel free to let 你们的 AutoCount 的 dealer 懂 ，then 都是我们可以再 further 了解的，好。OK， 谢谢大家 ，Thank you， 拜拜。